这可不是蛋仔派对，这是一场严肃的相亲节目。今天就带你看看花式求偶的天花板——极乐鸟。极乐鸟又叫天堂鸟，种类超过40种，每种极乐鸟都有独特的亮眼之处，体貌形态可谓五花八门，色彩斑斓，在鸟类世界中自成一派，主要生活在新几内亚岛的热带丛林中。最早是在麦哲伦环球旅行时被发现的，当时的欧洲人惊叹这么美丽的鸟只可能是来自天堂的，于是天堂鸟因此得名。而中国人认为天堂是极乐世界，所以中国的鸟类学家把天堂鸟叫做了极乐鸟。雄性极乐鸟的羽毛非常艳丽，犹如满天彩霞，流光溢彩，不仅外表靓丽，而且还是舞蹈界的佼佼者，各种优美的舞步那真是独步武林。雄鸟拥有如此绚丽的羽色和独特的舞步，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求偶。一场求偶表演的时间，有的甚至可以持续几个小时。对于某些种类的极乐鸟而言，整个鸟生基本上就2件事，一件事是在求偶表演，另一件事是在准备求偶表演。而最具喜剧色彩的表演，那就要数华美极乐鸟了。雄鸟用叫声召唤来雌鸟后，雄鸟就会张开双翼，形成一张椭圆形的大黑脸，头顶的蓝色羽片缩成2个蓝点，就像一双蓝眼睛。接着再把蓝色的胸毛一张开，就像一张微笑的大嘴，整个造型就像一张小丑面具，十分有喜感。不过这是人的审美，而且这种审美还不能用到人身上。不信你就换成人来装扮看看，是不是完全不是那么回事了？就这样的造型，能不挨打就已经算是运气好的了吧？还有6线极乐鸟的求偶仪式也让人惊叹，它会花费很长时间精心整理求偶场地，先将雌鸟可能停落的观众席仔细的擦干净，然后一片片的扔掉场地内的所有枯枝烂叶。等到雌鸟到来后，它便会晃动头部的6根金属丝般的羽毛，展开舞蹈裙，不停的摇摆，用优美的舞步来诱惑雌鸟。另外还有一种萨克森极乐鸟，可以说是极乐鸟中的美猴王。它的眼睛上方长有一对又细又长的羽毛，就像京剧服饰里的铃子，非常亮眼。除此之外，有特色的品种还有很多，比如贝尔普氏六丝极乐鸟、红玉极乐鸟等等，那都是个顶个的华丽异常。但是不得不说雄性太漂亮不是什么好事儿。之前讲过，漂亮的雄鸳鸯是最无情的渣鸟，每年都会换一个新的配偶。那么更漂亮的极乐鸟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大部分极乐鸟都是一夫多妻制的，雄鸟会与多只雌鸟发生交配，而只有雌鸟单独筑巢，从筑巢、孵化到抚养后代，雄鸟都不会参与。不过在极乐鸟家族中有一个最小的品种叫王极乐鸟，身长只有20厘米左右，红色的背，蓝色的脚，外加尾巴后面2只长长的球拍状的羽饰，它们就与众不同。第一，它们终生只有一个伴侣，如果另一半死了，它们也不会再找新的伴侣，甚至还会绝食而死。第二，它们生性孤独，不会和其他种群一起栖息。正是如此孤傲且专情的个性，让极乐鸟家族中体型最小的它们获得了王的称号。不同样子的极乐鸟目前还在继续增加，倒不是因为这些品种之前没有发现，而是新的样貌的极乐鸟真的在继续出现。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呢？那是因为它们可以进行种间杂交，就是不同品种的极乐鸟之间会出现杂交行为。有记录的极乐鸟杂交现象都发生在种群的分布范围和栖息地出现重叠的区域，而且不仅同一个属内的种类会进行杂交，即使外形截然不同的不同属的种类也会杂交。于是杂交产生的后代与父母双方的体育特征都不会完全相同，这就很容易被误认为是新的品种了。当然，不管是不是新的品种，也不管羽毛有多漂亮，在求偶表演节目这件事上，你都得极其认真的对待，因为只要雌鸟觉得你表演不合格，它可是绝对会毫不留情的飞走的。好了，今天就讲到这儿，空余时间再来看鱼空吧。